脂肪肝是隐蔽性肝硬化的常见原因，一般常见于中老年人。而如今，脂肪肝、高血压等慢性病在胖孩子中也已比较普遍。一暑假变身小胖子，患重度脂肪肝在北京14岁的少年小浩因为胖居然患上了重度脂肪肝，不得不休学减肥。因为身体太胖，不仅患有重度脂肪肝，他还有尿酸高、转氨酶异常等问题。小浩表示，小学期间他的体重还算正常，在准备小升初的那个暑假，由于父母工作忙，每天都给他钱让点外卖吃，一个暑假就变成了一个小胖子。小浩称，他一年胖了50-60斤，我每次都吃很多，爱吃一些高热量的食品，也爱喝饮料，总是在家躺着不爱出去，也不喜欢运动，越来越胖的身体也影响了他的人际交往。现在小浩最希望的就是把自己的体重减下来，尽快恢复正常的学习和生活。老年病找上胖孩子小浩的情况并不是个例。北京大学的一项调查显示，肥胖儿童发生高血压的风险是正常体重儿童的 3.9 倍，而肥胖儿童发生高血脂的风险是正常 4.4 倍，发生高胆固醇的风险是正常体重儿童的 5.8 倍。这些常见于中老年人的慢性病在体重超重的孩子身上已经很常见。肥胖是脂肪细胞过度过大导致的，过量的脂肪细胞除了在体内储存能量，还具有储存雌激素的功能，因此肥胖也会影响青少年青春期的发育。专家表示，胖女孩月经来潮的时间相对会早一些，而患多囊卵巢的女孩很多都是肥胖的。男孩胖的话，性发育可能相对略滞后一点。小胖墩是怎么胖起来的？调查显示，近30年来，我国儿童肥胖率快速增长，已经成为一个日趋严重的公共卫生问题。记者在采访中发现，多数肥胖儿童都有不合理膳食、运动量少等问题。膳食结构不合理是导致肥胖主要原因。中国学生体质与健康调研结果显示，1985年到2014年，我国7到18岁学龄儿童的超重检出率从 2.1% 增长到 12.2%。 记者在采访中发现，多数肥胖孩子都是喜欢吃高热量食品，经常饮用含糖饮料，有的甚至用饮料代替水。调查显示，从1991年到2009年，我国儿童的脂肪摄入量明显增加，脂肪功能比到2009年已经达到 57%，远远超过中国营养学会建议的 30% 的上限。另外，有些家庭早中晚的用餐量分配不合理，也是导致很多孩子肥胖的原因。专家表示，正常晚餐应该是吃的最少，相对应该是最清淡的。但我们经常晚餐是最丰盛的一餐，家长们应在晚餐放孩子最不爱吃的食物，早餐放孩子最爱吃的食物。运动量少、睡眠不足会导致肥胖。记者在采访中还发现，多数肥胖孩子都不爱运动，虽然学校有规定的体育课，但有的学校体育课课时不足，有的体育课上学生并没有得到有效运动。中小学生课外培训班偏多，也是导致课余时间运动量不足的重要原因。而手机、电脑等电子产品的普及也容易使孩子养成熬夜的习惯，长时间睡眠不足会导致代谢紊乱，也是孩子发胖的原因之一。专家提醒，孩子超重需及时干预。专家指出，如果孩子超重早发现、早干预，就可以得到有效控制，并避免并发症的发生。但很多家长往往并不把超重当回事，从而错过了最佳干预时间。专家介绍，每天门诊都会碰到体重超重的孩子，但很少有家长是因为超重来，而是遇到其他问题，到才发现是因为肥胖引起的。专家提醒，家长要及时监测孩子的身高和体重，对照身体质量指数，一旦发现孩子超重或者肥胖，要及时干预。如果在家体重无法得到有效控制，就要到就诊。
监制杨继红，主编李伟。央视新闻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